我是酷酷们。今仔日阮要来发明一项真特别的物件哦，紧来哦，妈妈。嗨，我是上古姐的阿美，恁感觉嘞？哦，嘿，阿凯来咯！敢有想要看我新舞蹈的表演呢？呜呼呼！较细腻的阿口。好啦，我来做一寡饼。大空、二空、小坑，阿酷应该咧甲咱做饼，咱进来试看卖咧。这个方向较细腻咧，动作较紧咧。哦，我敢有知道。好，咱来出发，各位。等我。各位朋友，今仔日课外乐园会发生什么趣味的代志呢？咱做伙来看卖哦！哈哈哈哈！较细腻的。各位，可以，快起来，快起来 ！Hello， 哈哈哈哈！歹势，我知道啊，我咧无用话一百度。一百一百度。我即摆就是要看酷酷们的厝。是酷酷们发明之哦。嘿嘿，我想要甲这当做礼物送互酷酷们。我的第一个，不得不得不得。哇哇哦！哇，这是啥物啊？以前拢毋捌看过。妈。 Hello， 阿嬷。啊，这个所在绝特别的，亲像一个游乐园哦。嘿，家婆诶，莫忘遮的物件啦，酷酷们拢也袂出来呢。酷酷们到底是伫倒位咧？啊！哎哟，这是啥物物件？你以前毋捌看过这种物件对无？哈哈哈，酷酷们的厝里真正有足侪真趣味的发明。莫，家婆诶，较细腻咧。哟吼，哈哈 ，Hello 各位，嗨，家婆。酷酷们，这是啥物物件？哇，酷酷们，这一定足好耍诶！我应该嘛钱袂入去的啦，好好好。哈哈哈，这是我的眠床专属的厝啊！看起来足危险诶。这是足特别的眠床，好无？是酷酷们专用的，对无，阿嬷？妈。我嘛要去看卖咧！家婆诶，较细腻咧，你安尼爬是毋对诶。好，酷酷们，这是要互你的。红毛，这百度嘛是你的。哇，这真正足赞呢！故意，我足介意，多谢你。袂使，家婆诶，这还未完成，你若甲饲落去，我毋知会发生啥物代志哦。啊，这个咧？迄个哦，迄个会使。迄是要做啥物诶？试看卖咧。哦，这个所在真正足特别的，我大家拢要来。足特别的呢。哼，这甲我话完全共款呢。无毋对，这是我上介意的。酷酷们，你敢会当帮我做一款物件？拜托，哎，拜托！我嘛希望会当有一个足厉害主角的发明。我想要有一个帮助我画图的发明。好啊，我会帮你每一个拢做一个发明。你咧，
阿美，你想要爱啥？我无需要这的物件，因为我拢有啊。干嘛呢？我哪会拢无看过咧？我有，安尼哦，你嘛有这种趣味的物件哦。对，我有。最近阁有一寡新的物件哦。安尼我嘛要去阿美因兜看遐物件。哇，阿美因兜看嘛足特别咧。嘿，大家听好。哦。恁敢有想要来阮兜？阮兜有足侪好耍的物件，阁有好食的饼，甲果汁无？我袂，我较爱果汁甲饼。我袂。阿美因兜，哦，好好。袂歹呢。恁兜嘛有好耍的物件。当然，阮兜比恁兜加足出味，大家做伙行。哦，行啦。阮兜明明较好耍。这是倒位咧好耍呢？欢迎大家。其实恁兜甲阮兜真像呢。你骗人啦，根本就无啥物好耍。遐，恁有想要看我安怎练习跳无？安尼看起来，敢毋是真好耍，阁真趣味？看起来袂歹哦。我先来。一摆一个人轮流耍，无会歹去哦。我先来。我嘛袂。我才无爱耍咧。我去看嘛，不得。假无诶，莫摇啦，安尼足危险诶。阿嬷，你落来换假无诶试看卖。我起来。阮兜真正较好耍，大家来食点心，甲啉果汁无？这真正就好耍呢。哎哟，扣扣们！哦，哎哎哟，扣扣们，我有甲你讲爱说字，都甲你讲毋通捧果汁跳遐悬，你看，唔甲乱吵吵。阿美，可可们，你真正爱较细意诶，碰伊歹去啊！壁看起来嘛真太高。我安怎做？我知影，我甲伊做一条全新的椅仔。我会当伫壁顶面画图，准备开始啊！等一下，安尼我来画这把好啊。好，我会甲阿美做一条足特别的椅仔，敢若伊有的哦。伊看到了后，就会认同我是发明之王。我会甲伊的面画甲足水的，安尼伊就会知影，嘿嘿。迄个派足好食哎，的，就去做伙去。转来啊！伊转来啊！哇，哇，壁顶是我的画像呢。这面壁甚至比原来较赞呢。是的啦，我甲恁兜母甲乱吵吵，我应该较细腻的才对。哼，无重要啊。阿美，你看，可可们甲你做这哦。我有做一个摇椅要互你。我足介意这个椅仔呢，多谢你，可可们。阿美，你即摆一定足欢喜的。无毋对，我足欢喜。好好好好好。